大心公车站，内山斗底白茫茫，大脑海点点困惑。阮要转去阮的家，想着心情就快活。3楼走廊公车站，车牌卡逐工排列，四脚拐仔甲轮椅，有讲有笑，真欢喜。坐公车即件代志，额头黏面袂记得。咱时前三味，爸哪有哪无？等公车，阮要转去阮的故乡找阿娘。